讲案件故事，看众生万象。大家好，今天要给大家谈谈酒驾这个话题。为什么要谈论这个话题呢？是因为前不久，我的一个朋友酒后驾车被警察逮着了。经检验，他血液中的酒精含量为每百毫升血液中酒精含量为47毫克，按国家道路交通安全法规定，他属于饮酒驾车，罚款2000元，扣12分，暂扣驾照6个月，并要重新学习考核科目一，合格后才能重新驾驶机动车。在2013年国家颁布的道路交通安全法中，加重了对酒后驾车的处罚。酒后驾车分饮酒驾车和醉酒驾车，两者区分主要依据血液中的酒精含量，每百毫升血液中酒精含量未超过80毫克，判定为饮酒驾车，处罚是扣12分，罚1到2000元，暂扣驾照6个月，并重考科目一。如果血液中的酒精含量超过80毫克，判定为醉驾，对醉驾的处罚较为严重，不仅要吊销驾照，5年内不准重新考取。严重的是，醉驾属于犯罪，要依法追究当事人的刑事责任，也就是说要被判刑。我的这位朋友被处罚后抱怨处罚的太重，其实不然。与世界上其他的国家比较，中国对酒驾的处罚算是比较轻的。我们不妨来看看世界上的一些国家对酒驾是如何处罚的。在美国，司机血液中酒精浓度超过0.06%时，无条件吊销其驾照，并将酒后开车的驾驶员送到医疗部门，专门看护那些住院的交通事故受害者。在洛杉矶，酒后驾车若被发现，除接受处罚外，还要花费$300，在车内安装一种电子装置。这种装置对酒味非常敏感，只要车内有酒味，车就发动不起来。在加利福尼亚，对酒后开车的普通处罚是罚款、罚扫大街等，若罚后照喝不误，便去参观城内的停尸房，让他们看车祸中死亡者的解剖过程，目睹一下在车祸中丧生的惨状，让他们接受这种触目惊心的教育。在英国，酗酒开车的初犯驾驶员吊销驾照1年，在10年内重犯者吊销驾照3年，外加1000英镑罚款。在10年内若3次被判酒后驾车罪名成立，法院将对他的屡教不改，判吊销驾驶证109年，这也就是说终生与车无缘了。这个109年是怎么来的，不得而知。在德国，德国酒后驾车依体内酒精浓度值高低适用于不同的法律，血液中酒精浓度低于0.08%的正常驾驶者不予处罚，介于0.08%到0.11%的则视为行政犯，处500马克以下罚金。血液中酒精浓度在0.11%以上的驾驶者，或虽未达此酒精浓度，但有具体危险行为，依德国刑法规定又分为抽象危险犯与具体危险犯两类，分别处1年以下自由刑或罚金与处5年以下自由刑或罚金。德国对酒驾的处罚相对宽松一些，而且规定的特别细。俄罗斯规定，驾驶员酒后行车或在行车过程中饮酒，如系初犯，取消1到3年的驾驶车辆资格；如系重犯，则会受到3到5年不许开车的处罚。对于那些因饮酒造成交通事故的驾驶员，分别给予判刑10年以内、罚款、吊销行车执照、剥夺终身驾车权利等处分。
在日本，当驾驶员血液中酒精浓度超过 0.05% 时，要判2年以下劳役，罚款50,000日元，吊销驾驶执照，同时追究向驾驶员供酒者的责任。醉酒开车2次以上，要处6个月的徒刑。违章者被关在特殊的监狱里，令其盘腿静坐反思，检讨自己的错误。在澳大利亚，对醉酒驾驶员如系初犯，罚款10美元；如系重犯，要处10年有期徒刑。除判刑外，还要把驾驶员的姓名登在报纸上的“醉酒与入狱”大标题下示众。2009年4月，出台一项新的法律，驾车者体内酒精含量如超过0.1毫克，将被当场吊销驾驶执照。马来西亚一旦发现酒后驾车者，立即予以拘留，并将他的妻子也一同拘留，关在一起，令其妻彻夜教育丈夫，罚款800美元或坐牢半年。如果第二次酒后开车被抓，则罚款4000美元或坐牢1年。土耳其对酒后驾车的驾驶员，由警方押出城至20公里外的地方，然后强迫他步行回城。在瑞典，司机哪怕只是饮用了2罐啤酒后开车，若被发现，就得交出执照，并收到一张出庭应讯的传票。若法官判决司机醉酒驾驶的罪名成立，司机将会被送入服员中心改过自新至少1个月。在加拿大，凡酒后行车者，罚款1470美元，监禁6个月；造成人身伤害者，监禁10年；造成他人死亡的，监禁14年。新加坡对酒驾的处罚非常重，酒后开车初犯者将被罚款1000到5000新币，或入狱6个月以下；再犯者则被罚款3000新币至10000新币，并被判入狱12个月以下；屡犯者则可判支付高达30000新元的罚款，并入狱3年。被判酒后驾车者，即使没有造成车祸，也将被吊销驾照至少1年。正因为当地对酒驾行为的处罚严重，因此当地的代驾行业非常发达。一般请代驾司机的费用是每次60至70新币。还有一种说法，说是对酒驾再犯者会实施鞭刑，而且无论男女都是脱了裤子一顿抽，也就是光腚鞭刑，非常残忍且不近人情。不过相信只要有过一次体验以后，再也不会酒驾了。这种说法不知是否是真的，有新加坡的朋友过来证实一下。下面再说说世界上对酒驾处罚最严厉的国家，严厉的令人不可思议。排名第一的应该是萨尔瓦多。萨尔瓦多用法律告诉人们，车和酒是不能共存的，对于酒驾实行极端处罚，枪毙。只要你敢酒驾，我就敢枪毙了你。在这么严厉的处罚面前，相信没有人敢拿自己的生命开玩笑。排在第二的应该是保加利亚。在保加利亚，如果第二次发现酒驾，也会被枪毙。注意，是第二次犯会被枪毙，首先给了你一次机会，如果不懂得珍惜，那你的小命就玩完了。排在第三的应该是南非。南非对酒后驾车者处罚特别严厉，如系初犯，罚款10000美元，以此作为教训，若是重犯，要判处10年有期徒刑。当然，以上说法均来源于网上，真实与否不得而知，如有谬误，请知情者更正。酒驾的危害大家都清楚，酒后人的大脑反应迟钝，判断力下降，易瞌睡迷惑，甚至会出现幻觉，因此极易发生恶性交通事故。这方面的惨剧比比皆是，
早些年发生在南京的一男子醉酒驾车，连撞11人，造成7死4伤，其中还有一名孕妇的惨剧，令人难忘。因此，严厉打击酒驾行为，对酒驾实行零容忍是无可厚非的。珍爱生命，远离酒驾，是我们应遵循的社会伦理和道德底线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、点赞、订阅，我们下期再见。